上期说到啊，让你信教，哎，说怎么好，给你赎罪，当然也要吓唬你，你才会信教。比如说，你要不然就得去地狱，哎，比如说你受诅咒的人呢，你的舌头就会掉在那个火焰树上，你顽固不化的呢，会被投入到一个高炉里边焚烧。不信教的人都会在一个很臭很臭的烟雾里边窒息而死，不叫而死了，是不断的窒息。恶人啊会坠入深渊，沉入的深度也跟你的罪孽是成正比的。那么淫乱的人啊，会把你淹到这个鼻孔那儿，你永远的在那儿要死不活。那么迫害同胞的呢，会淹到眉毛，要么你被怪鱼给吞噬了，要么你就被恶魔不停的啃噬。总之吧，你在地狱里是赤身裸体的，无名无姓的，被人遗忘的。每座大教堂的那个门楣上啊，都会雕刻着非常生动的警示。无数罪人被恶魔用绳索捆绑，拖向熊熊燃烧的大锅。天使则会引领着少数得救者朝相反方向走向天堂。在那个中世纪啊，没有人会怀疑，都知道大多数人肯定会遭受永恒的诅咒的。你比如大家都知道啊，你看那诺亚方舟是吧？得救者的比例那连1/1000都不到吧？无论被选中的人啊有多么的稀少，但是教会呢依然会向所有人传递着希望，就是你得信，你才能够得到救赎，而且你必须通过我给你办的这些仪式，你才能够。但是呢，非常悖论的是啊，也不知道当时的人会不会去用逻辑想一想，就是你看啊，就是这些有罪的人，只要通过忏悔或者是赎罪，所有的罪就直接消除了。那你要这样的话，你说那老老实实、本本分分的那老百姓，他还觉得那我还不如一个罪人呢，是不是？那干脆我杀一个人，我再忏悔不就完了吗？所以你看啊，这个它都有 bug。为了赎罪和积德啊，这个贵族们的每日也都在自己家的那个大门口，哎，城堡啊或者什么的啊，对所有来的人，哎，给你施舍呀，给点钱币呀，或者是他们举办宴会后的剩的那个残羹剩饭。也因此啊，教会得到更多的捐助。那捐助的这些钱啊，应该说教会也是做了一些善事儿了，比如就办了很多很多的教会医院。商人们就因为做这个经商啊，是绝对违背这个基督教的教义的。那么呢，他们就从自己的合同里边拿出一定的比例去做慈善，也就是说赎自己的那个违背教义的那份罪去。各类团体啊，也把自己去扶助穷人呐，作为是宗教的职责或者是他们的义务。你像那个有的这个行会啊，直接在规章制度里边就明确表示了，大家做的生意里啊，只要你做成一个买卖，你必须拿出一个便士来作为慈善，这个就叫上帝的一便士。信徒组成的这个教区委员会啊，还负责监督，比如说给穷人提供餐桌啊，大家的施舍里边大家组成的这个基金会啊，到底应该怎么运作呀？钱花哪儿啊？哎，来负责干这个。在著名的节日庆典上，会邀请12个穷人，哎，不知道为什么他们都爱弄个12个啊，
12个圣徒，12个穷人共进晚餐。而且啊，会在一个叫 Holy Thursday 圣周四，每次的圣周四都要就是专门纪念基督的那个日子啊，镇长或者是这个教区的重要人物会为乞丐洗脚。有一次啊，就是在一个教区要举办这个仪式，当时应该是他们的大主教就坚决的不干，因为什么？他的那个想让他的那个就是不是大主教啊，是那个教皇的一个随从，后来也是写他的传记的那个人啊，是个男爵，就坚决不干，说好嘛，让我碰那个农奴的脚，我得吐了，我就不干这事儿。当然，教会也不都是一无是处啊，或者说教会的这些人，拿了钱了就不办事儿。你看那个最著名的，我们前面说了啊，特别喜欢那个豪华的衣服，那衣橱都摆满了各种皮毛、珠宝的那个 Clement 6世，他就是他敛财，他也爱花，但是他真的很多地方他又慷慨又热心肠。另外还有一个牧师，就是他啊，专门卖那个给商人，就是卖那个赎罪券啊，哎呀，就那种恶心劲儿啊，真的跟他的仁慈和受人尊敬的程度形成鲜明对比。就他使劲的榨这帮商人的钱，各种的方法，而且把那价格提得高高的。可是啊，真的是他拿这些钱去帮穷人去，因为你永远看见啊，他步行着，在他的教区所有的家庭他都去拜访，即便你再去贫穷，住得再远，他都去，而且是风雨无阻。所以有人说啊，他这么的饥渴的去榨这些商人的钱，就是为了拿这些钱去帮助穷人去。所以当然了，像这种人啊，肯定属于在教会里当时的中世纪绝对是极少极少数。不满的情绪肯定就是越来越厉害了。那时候啊，已经开始出现，就是教廷过来收税的时候，就遭到老百姓的攻击，甚至是殴打，甚至有一次连主教都挨打了。1326年的时候，有一次就是在大家这个反教权的暴动中啊，伦敦人就把一个主教直接脑袋给砍了，而且把那个尸体啊就赤身裸体的就那么扔在大街上了。过了也就10年吧，有2个牧师联合了其他的2个骑士，另外就是大批的老百姓啊，联手把当地的一个主教，应该说攻击或者说抓了。当然肯定是会有激烈的冲突的啊，把主教的好几个随从都给打重伤了，而且还把这个主教给囚禁起来了。应该说啊，外部有不满情绪，内部其实也有，也是分裂的特别厉害。意大利啊，那时候出现的那个，就是我们前面说那个，一直说自己是苦行僧方济各的教派的那个啊，意大利就有一个，他们也认为我们是方济各的，但是我们是纯正的，我们倡导的就是清贫的，而且啊，他们的这种想法就是我们应该把教会的财产给夺了。这个啊，就那意思，你就不该有财产，就违背教义嘛。这有点像，还不完全像，就是原教旨主义的清真寺什么返璞归真的啊，这还不太像。总之，让教会肯定是头疼不已，因为他正统啊，他说的没错啊。当时还有一个叫小兄弟会。
或者叫灵性方济会的这么个组织，他们就说啊，就该让基督教回归以前的那种状态去，这才是真正的基督教。因为说的有理有据啊，你本质上本来你基督教能兴起，就是因为普世嘛，你放弃对物质世界的追求啊，哎，你战胜肉欲啊，你去独身呐，你去修来世啊，你拒绝今世的享乐呀，尤其是这个基督教一开始一直就说金钱是邪恶的，美貌也是虚妄的，两者都是过眼烟云。那么野心呐、什么贪婪呐、肉欲啊，这都不行，全是虚荣，是罪恶。这样的话啊，因为教会的腐败，所以现在各种的教派开始兴起，都说是我要去这个根除这个现在的这些渣子，让这个宗教更接近上帝。那么教会肯定是讨厌死了，你这不断我财路嘛，是不是？那肯定得想方设法的去谴责。于是就说你们他妈的都是异教徒啊！可是他反驳的呀，他太没力气了。那老百姓他也不傻呀，因为你圣经里不是说了吗？你基督啊，还有那12圣使，都穷得个叮当啊，是不是？所以教会的谴责的理由不充分，哎呀，弄得这教廷头疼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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他们就想了，没法硬来，哎，这么辩论也不行，就另外找了个理由。那就找什么各种不配合呀、不悔改呀，反正就给你穿小鞋，最后说你不适合在这个教职工作，想方设法把你轰出教会。可是后来发现啊，野火烧不尽，春风吹又生，轰不完。再一个啊，一个是真有信的，觉得你违背教义了；还一个啊，就是觉得蛋糕你们都把着呢，我们这后来的人分不着了呀，那一定就会开始攻击你。于是教会啊，一看轰不完，只能杀一儆百，把里边最顽固不化的27人送上了宗教裁判所，其中把4个人烧死在马赛的火刑柱上。我对什么过敏呢？反正不光是教会内部啊出现了挑战，那世俗因为也是啊权力啊，因为世俗这时候慢慢也开始越来越强大了，国家越来越大了嘛。首先，皇上就开始对我当皇上必须得由你来给我加冕这个权利，就开始对立上了。而教皇啊，也在自己内部，尤其在思潮中啊，对自己进行这个抨击的那些人，也开始发出各种的这种我们说的那个他最厉害的啊绝罚这个诅咒。比如这个人，他叫马西里乌斯。他呢发表了一个文章，叫《和平捍卫者》，直言不讳就宣称国家才是至高无上的，不是宗教。这是他自个儿人呐，你想那肯定生气呀。另外一个就是2年后，对宗教影响最大的这个人，奥卡姆，他也是方济会，你看这打扮你就知道啊，方济会的。他是英格兰人，也对他发出了绝罚。这个人啊，教会不得不发出这个绝罚，因为呢，他牙尖嘴利，哎，特能说，玩哲学的，你知道吗？他呢就那意思啊，你要认识世界，你要靠直觉去认识世界，这一下子就打开危险大门了。
这就是思想自由的开始了。世界是什么呀？宗教是什么？世界是神造的呀，你怎么能你去认识世界呢？神告诉你什么样就什么样啊，这不就动摇了宗教的根本了吗？所以教皇不仅对他逐出了教会，而且对他的异端学说加以痛斥，绝罚都轻了，给他判的70项谬误，还有7项异端理论。但是他确实后来改变了基督教，因为什么呀？宗教确实跟不上了。这时候资本主义的私企，因为经济发展生产力提高了已经开始占据了社会的主导地位了。赚钱赚钱是人性而赚钱这时候还是违背教义的，因为教义里边一直说金钱是邪恶的，你挣的钱必须只是维护你最基本的这个生活所需就行了，否则超出来的那部分就叫贪婪。那你还收利息你还以钱生钱，你还放贷去，你不大罪吗？那么作为你去批发，你比如买了什么商品，你再加价，你去零售去，你这也是不道德。所以在教义里边，当时的所有的从事什么银行商人企业家，全都是每天的都在犯罪的。而那个时候教会直接都给你规定了，你的比如卖出的东西，你的价格只能是你的原材料再加上你的劳动价值。这劳动价值是什么呢？你不能够把你挣的钱会比你旁边的人过得稍微好一点都不行，得一样，那你就别挣钱了，是不是？那还挣什么钱呢？所以当时的商业法是禁止在工具技术上进行创新的，这就违背了社会进步了，那肯定挡不住。另外呢，就是禁止我给你个固定价，你低于它也不行，你高于它也不行的进行销售，那更别提什么加班什么的雇个什么额外的学徒啦，或者是拿你妻子未成年子女去做帮工都不行。另外呢，你做广告也不行，你贬低他人的商品也不行。所以这些都跟资本主义这种全都算是完全做对的了，那不就违背人性了吗？那肯定是拦不住你想经济要没有这个借贷关系，它肯定运转不起来呀。你又不让挣利息，谁傻呀？我白借给你资本主义根基就是资本。所以到了中世纪这个宗教界也为这个利息这事儿怎么定调调这事儿给憋坏了。不是说嘛，他伟大就是他给把这个用宗教的方式给你找了个台阶下吧。利息是必须有的，否则也没人愿意了嘛。那对立面你这个基督教那不就得做出妥协吗？你明着当时肯定是不能妥协的，要不然的话就自己前面说了那么上千年了，怎么办呢？于是就给你来个灰色地带。比如他们觉得，哎呀，你看人家这个借来借去的，双方你情我愿的，利息也没那么邪乎，也没那么离谱。哎呀，但是他就是不就跟咱们这儿似的永远的睁眼好像闭一眼，给你这个灰色地带吧。但是他给你把这个法律定得特别严，谁都可能犯罪。我只是不弄，那么这个灰色地带就得有人干这个脏活谁呢？犹太人。这神学家法学家还在那儿天天争，到底是10%还是20%，这个利息才算是合理
人家犹太人早就在利用市场价格去做这个放贷去了，去做投资去了，所以就出现这么一个现象，商人一边挣钱违背教义，一边花钱赎罪。哎，反正就是我这边挣着钱，我这边隔段时间我就去花点钱，我交罚款去，就算完事儿了。那个时候啊，威尼斯啊、热那亚啊，财富是越积越多的。而那个时候啊，其实跟什么像叙利亚呀、埃及这样的啊做买卖，那边的人是异教徒，是不能做买卖的。但是他们就是因为跟他们做买卖，你不让做，反而让这个威尼斯和热那亚的财富越积越多。那你说那些商人在点钱的时候，真的会觉得自己看见了魔鬼了吗？他们真的觉得自己有罪恶感吗？反正啊，这个从史料里看，尤其你看那些商人之间通的书信啊，没一个为了自己挣了钱了痛苦不堪的，痛苦很难受的，最多的就是哎呦，这回可别又亏多少多少啊，全是这种恐惧。但是因为这个整个大环境嘛，大家都信教，所以啊，在这个史料里边就有一个商人，他呢就在他的那个记的那个日记里啊，他在那个封面专门写了一行字，算是座右铭吧，以上帝和利润之名，有意思吧？好吧，我们下期接着讲。